洋葱倒入三个鸡蛋，一个蛋黄，这样蛋皮颜色会更鲜艳。盐，筷子朝一个方向打散。水淀粉，肉剁细，盐、料酒、胡椒粉、蚝油、鸡蛋清、老姜末，朝一个方向打散。淀粉，适量清水，用汤勺在火上烧热，抹上油，倒入鸡蛋液，如蛋液多倒了，可把它倒出，放入肉馅，用手指把边缘压紧，也可用小勺背部来压紧。小碗中倒入生抽、香油、醋、凉开水，蛋搅蒸20分钟，端出。